滴卡，掉掉，哒哒哒啦滴哒，我当总理啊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好开心哦！抠牙齿数每杯碗回家，人人多少都有些坏习惯。今天这样，明天一样，怎么办？我总不能一直这样会完蛋。下定决心，把尊严打倒，不要偏好，信心最重要。我们都是这样长大。哒哒哒啦滴啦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上课又迟到，噼里啪啦，葫芦花啦。铅笔找不到，天天卡卡，天天卡卡，做事不能一团糟。哒哒哒啦滴啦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人小志气高，葫芦花啦，葫芦花啦，下一个会更好，平平飘飘，平平飘飘，做事不能抱佛脚，走，来去温暖。都要紧，艰苦要安怎？不知要吃什么，吃的心快活。来到屏东一个所在真罕见，但是听讲好吃物件一大摊。什么上好吃？你敢袂知影？唔通搁拖沙，赶紧来出发。不如来慢慢吃猪脚，掉掉。哒啦哒啦滴啦滴啦啦呼噜巴啦，大家来吃猪脚，噼里啪啦噼里啪啦，闻了就好吃，噼里啪啦噼里啪啦，猪脚二 Q 个袂烂。哒啦哒啦滴啦噼里啪啦呼噜巴啦，满满的猪脚，噼里啪啦噼里啪啦，台湾上出名，噼里啪啦噼里啪啦，这回家满满猪脚。爽快，谢谢。请问，这是乡长的表妹吗？不是，乡长孙辉。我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三立悠悠台迪卡姐姐。迪卡姐，迪卡姐姐，你看不像迪卡，你热量蛮高的。是啊，是啊，迪卡姐姐，听说今天这边办了一个比赛，是不是？你来干嘛？哎，我特别从南港赶下来哦。哦，是呀。听说是选什么猪脚公主，是不是？对。哎，我刚刚突然觉得她还蛮适合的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什么？因为呢，就拍了她的照片，我们就不用再放迪卡了。是的。我刚才旁边我不服气，是说丽小花，小花为什么可以当猪脚公主？三比八裸西卡这边猪脚，哎，导播给他特写起来。对啊，我这是警察被串摸被露的，你知影无？架杠的迪卡呢？你知道？好啊，还没有除毛。来，但我们这边说话太卡叽喂。谁整啊？你整啊？你怪怪的。哎，怪怪。那好水。系啊。好。我来外公，我来这个地方呢。说乡长说真的，我说开车会偷偷来买猪脚。嗯，买回去孝敬我的妈妈，我妈妈来买来很丢，你怎样不？哦，今天有来猪脚的粉丝啦，妈妈看看姐，哎呦，妈妈嘞，对了，哦，越来越年轻，是看起来像你妹妹，所以她今天特别说，你一定不论如何要争取这个通告。你有什么款的？那个实力，我都争夺这个。哎，我刚才不是自己编改编那个《万峦猪脚歌》，那是我自己写的歌词呢。是吗？好伟大哦！今天啊，过来讲，我真的最近真的蛮有才华。不是，因为那个我们制作人说这一个怕要改那个满满迪卡，我觉得因为我本身就真的很喜欢吃满满迪卡，所以我只花了十分钟词就写好了。真的，真厉害！哎 ，Q 歌尾诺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哈啊，对啊。但是刚刚你两个都不搞，哎，还有竞争者，够紧，两个舞，下面。想来哦，这个这么好的位置，丁包围的报名哦，阿雷好哦，今天要跳出来唱跳功哦，你大概注意，今天好，是，他也很厉害哦，他有个外号叫做咸猪鸡女神，那我们掌声欢迎张文琪，哎呦，来一点掌声好不好？
散不去。假如有心，句句都是单句；假如不想，一切听不进去。爱是这样，不可理喻。白天你不言，才是合理句。我在唱什么？什么都觉得。原来，原来你是我的朱大哥。你在说什么？只因一次也会记得。自救火热乱乱的出脚就是最对味，吃得开心闭着还说想要甜，可这的美食让人只想不停回味，等你一起过来跟随。守着，让我不断想起你的。哦耶！哎，好厉害哦！有实力的。哎、欸，好难选哦、欸。唱跳是最难的。来来来，文琪好。是，峰哥好，好久不见。哇，好久没有来超越了。没有没有没有，真的好久没有来超越了。这都熟吗？都熟吗？是，因为我是迪卡，梦里见过，我也喜欢吃咸酥鸡哦。不是我，你刚问他熟吗？他说中间那位会不会太熟？我五分而已，你五分。李小花，李小花，小花知道，小花知道。对，比赛的时候，好久不见，漂亮了哈。对呀、啊，有吗？越来越美。哎、欸，现在那连锁店超多的，老板娘真的，他怎么看得起我们的节目？没有啦。我还需要置入嘞，冠名赞助。OK， 好了，欢迎三立跟我洽谈。来来。